凯米台风带来豪大雨，造成台东地区溪水暴涨，许多漂流木也被溪水冲刷下来，囤积在海边。其中许多高价木材更是引起民众觊觎。海巡署东部分署26号就查获4位捡拾漂流木的民众，并依刑法侵占罪相关规定带回侦办。在主管机关尚未公告民众自由捡拾前，切勿随意拾取。如遭查获，将依刑法、森林法盗窃国有财产的罪行移送法办。海巡署强调，漂流木属国家财产，需由政府机关完成判定及回收后公告才能捡拾，否则触法最重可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、拘役或并科3万元罚金。呼吁民众多加配合，以免误触法规而受罚。原是新闻部台东市场报道。